好不好？我们这里两个都是，我们这里两个都是女孩子。好啊，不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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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就要。那我们一块跳海里好不好？我不。我可以跟你组队呀，小姐姐。我跳农场过来这个房子，你们看我是白色衣服的，然后你们别打我。然后你们打我，是吧？我不打你们。我不打你们，我是黑色的衣服的，我是左三郎哥哥，遇到我不要打我。大家觉得可能吗？我跟你说，刚落地，管他什么颜色的衣服，只要你手里有枪，看到就是一顿扫射，要不就是你掂着你的大拳头追着打。就算你告诉他穿的是红色衣服，在他眼里，他都觉得自己是个色盲，在他心里默念我色盲，我色盲。打倒后才知道他是红色的衣服，哦，不好意思，打错了。以我多年的经验，兄弟别打，放心吧，不打你，他那肯定的，保证的，像发誓一般。我们落哪儿？基地吧。好，刚落地，绝对不是一个人追着你打，是一群，绝对让你漂漂亮亮的成盒。相信你个鬼，你们一个个坏得很。我这是随机匹配的队友，我跟他一起跳伞，还有跳这样的，这先不说，搜寻完装备后，跟他一起去搜寻装备，更搞笑的一幕发生了。大哥，你离我远一点行不行？我去。还有这样的，跟着你是在保护你，知道吗？我就跟着你。别跟着我了。不要跟着我。走开呀！你要干嘛？神经的你！滚跑！妈的，他厚脸皮！求你了，大哥！滚开啊！还有后期哦，视频就到这儿了，点个关注再走吧。我是左三郎。